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威迪安，欢迎收听威迪安跟你聊聊天。今天请到的是我的看着我长大的艾璇老师。大家好。呀，哎，真你真的对那、哦、这样多少年了、啊？我记得从好久好久以前，就是你要当兵前。对，当兵前，而且是更久以前，我是先去当师姐，那个时候公司师姐演唱会嘉宾，好像在台中的一个。Live House 是台中 Live House 吗？哦，那是第一次吗？我不知道，好像你好像去唱小眼睛。我记起来了，非常记得，非常邋遢。你觉得看那个时候第一个感想是什么？第二个感想说哇，就是好青春的、那個，很金色啊。对啊，而且我那次好像还眼睛受伤什么，不能戴隐形眼镜，我戴一个粗光眼镜，然后还要唱小眼睛。对，眼睛就已经小小，然后就上去唱小眼睛。对，大概从那个时候，然后我们就工作上面艾璇老师也很照顾，然后经常的对在音乐上面给予我非常多的帮忙。包括演唱会也是啊，包括各种的 demo 里面弄和弦很奇怪的啊，都会帮我处理掉。对，主要今天还是跟艾璇老师聊他写了一本新的书，叫《旋律的魔法师》，在讲就是编曲的一些入门的知识，有点像科普，然后非常非常的平易近人。我还没看，但是里面有很多很棒的插图，而且感觉也是非常的浅显易懂。嗯，除此之外也聊了很多，就是你怎么开始玩音乐啊？怎么做这些事情？以及你对钢琴、弹琴这件事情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想法呢？我还是很爱的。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要留给大家一些悬念，大家才会听这一集啊。我爱，好不好？好啦，好 ，OK。我从这里得到很多，他疗愈了我的心。好 ，OK， 我们都得到艾璇老师的疗愈。那希望大家今天收听愉快。好 yeah, ，OK， 谢谢你。大概十分钟就看完了吧？有这么？真的？变了，我撞了别人是不是？你用八七吧，八七比较贵。我们可爱的 Sure， 感谢 Sure 赞助的这个麦克风，真棒。嗯、MV 七 ，Yeah，MV 7。这个你写这本书你写多久啊？旋律的魔法师。如果说文字的话，其实应该是一两个月内确定的是。好，你坐一下，就是对负责人，对，对，不断的逼迫你要出书的人吗？对，那时候其实只是闲聊，我们只是闲聊，然后我就说怎么可能出书？后来有一天我说，如果你真的想出，我觉得可以出一个告诉大家，编曲的过程是怎么发生，然后我只是告诉他，你可以去做这件事。是很久以前闲聊吗？2019年的七月以前吗？哦，那真的是刚刚。对，刚好然后就疫情了，可以来写。对，没有，我是在疫情前写的。怎么称呼啊，朋友？玉薇，就是贵人，让我们现在有这本《旋律的魔法师》这本书可以看。我刚刚小小的翻一下，觉得非常非常的可爱。因为他自己也喜欢画画。对，还好他应该对这些旋律还有一点印象。各种什么便利商店的这些的旋律都在里面那种的。对，冲版面。私下讲，好好笑。他画的真的是很可爱，很可爱。现在没有私下讲，我们现在就是在录啦，真的就是都会全通通都会出去。真的已经在录了。没错，我们就是一个闲聊的 podcast。回到就是19年的时候就有聊到说，如果哪天你有想要，我们现在已经开始了，是不是？好好笑哦。对啊，我们就是一个就当聊天，轻松、啊、这样子。好啊，好啊。对。2019年那时候，因为他就是要自己开出版社，所以就是想要知道说有什么东西好玩的可以做。目光出版社，对，辛苦的。对啊，出版感觉非常非常的辛苦，怎么会这么想不开？那大概仅次于做音乐的想不开吧。对啊，那又就是反正就是我们就当做好玩去做这件事，要不然谁会出一本书还去写一首歌？就为了这本书，然后那个吗？对，因为我其实你知道，我们都一直做表演呐、啊嗯，所以我也不是很懂版权这一块。嗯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如果这个东西我要跟人家示范的话，我一定要拿音乐。嗯，可是拿音乐的话，我如果不是自己弄的，
就会很麻烦，你一直要授权什么那些。对，所以就、啊、他就被我逼迫下海写词，然后写了写，我就说，哎、欸，这唱进去很怪、欸，哎，然后那就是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名字的文盲，然后我还一直批评他说，哎、欸，你这个字唱进去超怪的，然后我可不可以改成什么？我就觉得你是制作人的角色，不是，就是纯粹知道说。所以玉威是第一次写词吗？是啊，我觉得文字跟词真是两回事。嗯，你有。你有要跟他翻脸吗？对啊，没有，他们跟我翻脸就好。对对对，那时候超好笑，就是我跟他说，哎、欸，我觉得这两个字唱进去好怪哦、喔，然后我就说，你可不可以换什么？然后他就啪啪啪啪啪啪就给我好几个词，然后我都觉得他在生气嘛，就是因为他先生就不加思索，这个吗？这个。但最后，这首歌的那个很多合作的也都是我很熟悉的老伙伴了嘛。对，就是你编，等于是你编，然后后来阿峰跟小杨都有进来帮忙搭不同的乐器。还有谁嘛？就你们三个这样。还有就是，因为我真的不好意思麻烦太多人啦、啊。嗯，对啊，我完全理解，特别感谢贝斯音色示范，贝斯小杨、田小苑，我好像不认识。小苑是小苑，嗯。Brandy 的妹妹哦、那以前我们都一起跑巡回、然后后来他就也是和声那样子，对，他后来就嫁到日本去、对，然后就想说你愿意不愿意在日本的家里帮我录这首歌对，然后他就 OK 这样子，对、然后阿峰也是，我一开始说他说我难得麻烦你，你愿不愿意这样、他就说好啊，然后示范的也是让他自己去示范的是什么？就是他会录分轨这样出来吗？示范的，来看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热腾腾的书。贝斯啊，好可爱！我看到鼓手。对，贝斯应该是在鼓的后面。电贝式吉他。好，比如说，拿出手机来哦，上面有 QR code， 对，然后就可以扫。你看，这个是贝斯音色的呈现。我们现在拿出来扫，还是用你的吗？都可以啊，都可以啊，反正我们就是听众都听不到，我们现在就是进行一个扫 QR code 的。你扫这个啊，这个。哪个？中间贝斯音啊，单纯贝斯的。对。哦好 ，Allow 哦，所以是在 SoundCloud 上面。对。是吗？是这个吗？不是，这是跟鼓一起的。所以你刚才是扫到别的。好，等一下哦。好好笑，我到底在紧张什么？等一下。还是我把它遮住。这个应该是对的。贝斯音色呈现。有 finger。好怀念的阿峰的声音。是吗？他就用各种不同贝斯的声音去做表现，然后在上面大概会注明有哪些。finger。现在这是 picking 那样子。对。然后后面就是 slap， 然后 mute 这些。对。所以 SoundCloud 就用你自己的那个吗？对 ，Any Key。对，就为了就想说，好啦，来开一个专门放这个好了。很好啊，很棒。那所以一开始就聊说可以出书，然后就想说，然后后面的嘛，这太好笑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自动播放。就是后面是你在讲解和弦的吗？对，怎么办？那我怎么办？你书里面没有吗？我有啊，可是他怎么办？他就是。我只要放任何一个，它就会自动播到下一个。看 SoundCloud 你怎么设定吧，好像它就可以自动播。怎么？你要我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不要它往下播吗？哎呦，没差啦，大家知道了。好搞笑。那个应该是每个人自己可以设定的吧？就是你要不要往下继续播？是每一个人自己播放的设定，对不对？你用 Netflix 吗？ Netflix 也可以设定说，我看完它要不要直接播下一集？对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应该我这边设定，它每次都，而且偏偏好啦，没关系啦。而且那个比较好笑的是，我里面有一个，比如说教你听和弦，和弦的大和弦跟小和弦的感觉不一样嘛，然后。你刚听到那个是解答哎，所以你是怕大家一下就听到答案吗？就是我不管放什么，接下去全部都是解答。但也是少 QR code 那样子，大和弦、小和弦、减弦，没关系。我觉得有心的人，大家就会自己去试着把它听出来。OK， 对啊，好棒。然后那个时候就想说，可以做编曲的书。那一开始要怎么去想编曲这个是？这个架构到底，因为像上次君豪来，我也问他说，那像你编曲，你怎么
你怎么 approach， 你怎么开始，或是怎么去做这件事情？我觉得你这个阶段，我觉得君豪是，他们讲解的部分已经进入到你已经知道编曲这是怎么一回事，啊、已经要已经进到专业的领域，你必须思考的问题。嗯哼，那我们出这个书的定义，其实不是给已经知道怎么去。怎么去找这些资料啊？怎么构思的人？因为很多人根本连编曲是什么，他都不知道。对，他连有这个领域可以去发掘都不知道。除非是很爱看那个什么歌词本的那一种的。对，对啊，像小杨，我以前跟他聊，哦，他很喜欢看歌词本。对，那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编曲是什么？我也是小时候看歌词本，就看到哦。可能是当歌手吧，开始要出唱片了。哇，什么发编曲？哦，好啊，是很后面才知道，对不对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OK， 找人。对啊，對，可是搞不好你在很早之前就可以知道。懂懂，嘛，这是算一种音乐的科普，或者是那种流行音乐的这种大众化的教育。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是给一般人，就是他不一定从小就可以接触到音乐，但是。他一听就是我有想要讲的很简单，他就知道，哦，原来是这样一个一个一层一层盖房子上去才变成这样。不然每次都说，哎，你是做什么的？我们说我们做编曲，他说，哦，那个曲子是你写的，是不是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是威里安。但是编曲也是非常至关重要的，对任何一首歌。对啊，你会怎么形容编曲？因为刚刚大概有看到你有写，它是。我觉得最通俗、最容易理解的就是你刚刚说那个是背景音乐，但这样讲我觉得好哀伤，就是卡拉这样子，懂？对，就是很快的就可以让大家知道，但是但是你又觉得这样讲起来好像很伤心，就是一个背景，懂懂？但是它其实非常的，就像人要穿衣服是一样的意思吗？對啊，就是人本身是这样，但你要就人要衣装。对，你只能跟大家说，那就是如果你只有清唱的话，没有任何的东西给你，就很像裸奔在街上那样子。哎，对，这个好可惜，当初我没这样写裸奔。虽然有些人裸奔可能会蛮好看的，但是大部分是不好看的那样，所以就会需要衣服。对啊，然后就像可能帅哥的话，穿什么衣服都还可以。就是比如说啊，比如说阿妹唱这个旋律非常好听，可能一把吉他就够，或一个钢琴就够这样子。对 ，But 如果就是身材比较差一点，或者长得没那么帅，就需要衣服的挑选要真的很慎重。没有错，所以编曲就是，然后编曲也可以可以繁琐，可以简单嘛。对，就各种的选择。那你怎么开始构思说啊整本书的架构？因为这有一点点像，虽然也是科普，但有一点点像课本的感觉吗？因为我还没有看，因为这本书是我们录的时候是昨天才上架的，现在你才拿到，还没有看过，没错，热腾腾的。对，我在写这本书的时候，因为我的合伙的伙伴是个音痴，超级大音痴，就是他对音乐完全都不懂。哇，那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那你还逼人家写词？对，逼人家一起写歌、就是。对，没有，因为他不懂，所以但是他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是有趣的。所以我写完，我构思完这些东西给他看。他就知道了。那表示表示就是一般人也一般人是可以接受。就是我想要写一本，就是你没有什么乐理基础，可是你可以知道，你知道之后，你可能会有兴趣。因为我觉得小时候我就是我们聊过嘛，就是小时候觉得哎、这个好像很好玩，那个很好玩，你才会自己去探索，才会想要去认识更深的乐理，就有热情才会再继续往下。对，当你都不觉得好玩，你要怎么去学乐理？就是我什么都不觉得好玩，我就开始在那边哦，这个 C 和弦大三小三，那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。这就是我小时候为什么一直拒绝学钢琴。真的，真的是我爸妈就有问我说你要不要学钢琴？小时候，然后听过太多那种学钢琴的恐怖故事，就是被老师打手背啊什么那种，然后练琴很累，然后哭那种。我说我不要。现在好后悔。可是如果小时候让你玩，就是对，就是那个你会主动学，对那个教育的方式或是 approach， 你觉得好玩的就会下去。对啊，所以像比如说你现在也会觉得和弦很好用，对。可是小时候我怎么会想要把和弦学起来？就小时候觉得这
什么不要？我是当我要当我觉得我可以做流行音乐的时候，我想要学的时候，很快啊，我一下就会了。可是我以为我那时候才学过，但是后来回想才知道，原来我国小五年六年级的时候，他们为了让我去考音乐班，我上国语日报的课，其实就有教和弦。哦，所以那个时候就，但是我不记得。那所以你是从小，因为你在自己的脸书上面写的那个是公开给大家看的吗？还是你有写在书里面？我没有写在书里面。那你有想要分享一下吗？因为就是你的，刚刚你可以讲。哦，就是我觉得哦，这也是写这本书的缘起。嗯嗯 嗯。因为我觉得我小时候就是，被妈妈送去雅马哈，那时候还不是被。被老师打手那个就不是传统的古典钢琴这样子吗？對，我还蛮推荐，就是像那种雅马哈那种，好像就是一群小朋友在里面玩，老师可能就分配你，你是打铃鼓的，然后你可能或者是你学会一个线条，好，你负责这一步，他们会有歌是有好几个分部，每一个人只要负责自己的部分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已经知道说，原来一个人负责一个。合起来是一个，就是编曲里面不同的部位，每个人都已经在担任不一样的角色了。对，但是 是用电子琴去做。对，但你就是在玩。嗯。那我回家之后，我就觉得，哈，我要上课才可以玩，就很想在家里玩。然后因为我舅妈有那个双层电子琴，然后家里又有录音机，我就想说，好，那我挑一个音色录其中一个声部。录完之后就放出来，用另外一台录音机。哦。就另外一台录音机，然后把新的声音对这一台放，然后我再弹新的，啊、就这样一层一层叠成一首歌。那时候才五岁，太棒了！旋律的魔法师，非李爱璇来写默书，没有啦，就是小时聊聊，没有开玩明明现在就很佳，没有，就是歌大演唱会。不是就是好玩吗？那我觉得一切可以驱动我的事情，全部都是因为好玩。只要不好玩，我就觉得。所以像弹琴这件事情，你一直都是觉得好玩的吗？弹琴这件事情，我从来没有感特别的感觉。哦，怎么说？就是你说，反正就是小时候，我从来都没有觉得我要表演耶。你说小时候那样一直弹上来吗？对，因为那后来有上，你是先雅马哈电子琴嘛，然后后来考音乐班，然后就我考上之后，我就去暑假上了大概一两个礼拜，我说可以让我回班学校吗？我说里面只有十几个人，要怎么打球，好无聊。哈，Hello， 打哈什么？没有啦，要怎么排球吗？其实我。哦，这样讲好，因为我觉得音乐班上来的小朋友，因为我不是国小音乐班，我是国中。但是我好不习惯，我因为其实音乐班是有特权的。哦，什么特权？就是那个时候不是每个班级都有冷气，然后就是你们只要、音乐班有冷气，然后还有你可以不用上什么课什么课，就是然后班上同学看起来不是很好。很好亲近哦，真的吗？那时候同学比较那个时候可能为什么没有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我觉得还是你对于就是认识陌生的人，你会有一种没有，还是他们真的就是不好亲近？也不是，就是我该怎么解释？看起来不是，反正气氛不太好就是了嘛。不是气氛不好。很冷，很冷吧？就是我觉得这是音乐班的一种。好，我们这样讲好了，就是比较气质。哦，对对，不好相处。不是，我觉得不是全部，很难攻破大家的心。我觉得可能也不是不好相处，可是因为我小时候不是那样子的环境上来的，然后我就会觉得好像、那所以他们都是互相已经有认识过的吗？那种也不是，我只是我纯粹就是觉得跟一般。好像一般的同学的那种，大家玩在一起，你的痛比较对到，你比较喜欢那样。对，或者是我也不想这么拘谨的学音乐、而且其实那时候我并没有想要走这条路，其实是只是兴趣，妈妈希望。OK。对，那我是因为四年级开始听卡带，流行音乐，然后我后来发现，哦，原来我只要会唱的歌，我就可以随时。弹和弦、
所以你就那个时候就自己听得出来，然后会弹。我会自己配和弦。哦、oh.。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很好玩，不然我是很讨厌被逼迫练钢琴，因为我都没有练琴就去上课，我都是试谱。哦、懂懂。对，那因为我试谱不知道为什么都可以，所以就安然无事。没错，天赋异禀。不是，也就只有生来就是做这件事的，也就只有这个而已。那但是我觉得可以自己配上和弦这件事情，让我觉得很好玩。但是其实我觉得国中那件事情，可能我对他们认识不深，可是我就是觉得可能那个气氛不是我想要学音乐的、懂，可能太严肃啊。对对对对对，这样讲比较对。哦，懂了。后来我就是因为音乐班学的是不是就是非常的传怎么讲，古典的那个方向。对，应该是，因为这样子去想，升上高中大学如果是音乐系，好像就是要往古典那边去钻研。对，那我也很怪，那时候国中我就觉得这好像不是我要的，然后我就回一般学校当个平凡的小孩。那所以你到高中也都是平，就是一般，就是普通班。对，只是说妈妈说好，那不然你至少钢琴课要继续上。我好像就上到国三吧，就一样是雅马哈的课吗？不是不是，那时候只是古典钢琴啊，就是都有去跟一个老师上课。就这样而已。那他上的是爵士钢琴、古典？没有啊，就一样。他只是要我练琴。oh. 然后，想想看，但是因为我为了考国中，所以我学了巴颂、低音管。然后，因为我既然会了这个乐器，然后我就更无聊了，就是。怎样？怎么说？我有点不记得耶，因为为什么我印象中？我国中的时候就好像为了可以吹那个巴颂，吹一首流行音乐的旋律，我就自己在类似 MIDI 的琴里面自己做了一个卡拉，对，编曲，对，哦，我好像天哪，但我有点就是在淡水会看到的那种的，会播那个，然后对对对对对，没有，自己很无聊，然后到了高中的时候，因为我喜欢那时候很喜欢听 Blues 的 Saxophone、Blues 的然后我就进学校管乐社学 Saxophone、可是老师是古典的，所以其实我其实只是会吹 Saxophone， 可是老师是教我们吹古典的。那所以后来有学成功吗？后来那时候就是因为高中我就有啊有啊，那时候有学成啊。对，只是古典方向我完全不知道。所以你还可以吹 Saxophone？我现在已经忘记了啦，忘记了啦。那你有一次我们去做什么表演，你也是有吹口风琴，但是有差，就是你知道那个吹嘴，对，可能就是你控制的，可能我觉得还是有差。Saxophone 的我知道很难吗？就是要吹得出声音，就要。巴颂比较难，巴颂更难，巴颂双簧片好像比较难。对对，懂懂。那。所以高中之后就是一直玩上来，就是對，就音乐对你来讲一直都只是玩，一直没有很对很严肃的在追求这样子。对，嗯哼，对。然后高中的时候就跟那个老师说，萨斯风老师在雅马哈上课，老师你可不可以，就是我想要买一个，就是 workstation。你说就是电子琴吗？双不是电子琴，就是我们现在用的 keyboard。你。哦，我知道你意思。我们现在用的演唱会用的那种 keyboard， 但是它里面就可以编曲。哦，就有 sequencer。对，然后那时候 Toko 老师帮我就是稍微打折，就买了我第一个 workstation 在家里玩，然后也有去雅马哈上过几堂课电脑编曲。哦，高中的时候。酷，那个时候就有在上，因为我但他就教你用雅马哈去编。不是。那时候有用电脑，用真的电脑。我那时候很好奇，说到底，就是为那个电脑软件，可是那时候很难哦。那时候还是什么16位元啊，然后还有什么那个 channel， 你要做各种设定，你要去就要连自己去接线，你要听到声音，你要听到琴可以按，然后驱动它，都是一件很困难的事。感觉得出来，那个时候是用什么软体啊？你还记得吗？高中那时候好像有 Cakewalk。哦，我知道 Cakewalk。对，然后就是那个，那时候就真的是乱弄，然后可以天哪，可以打鼓，很兴奋。嗯哼，
就是 workstation 上面就可以打鼓那样。没有，那时候我自己家里有 workstation， 但是我去上课的时候，老师是用 PC， 嗯，然后接一个。你以前有没有看过那种很简单，就是大概只有 GM 音色？你是说硬体的音源机吗？对，硬体音源。好像这里之前阿辉老师有留一台吧？它就是一个很基本，然后但是它可以发出鼓的声音，然后我就很兴奋，就自己打了鼓，然后老师就跟我说。我已经没有什么可以教你。是，他说你可以不要每一个小节都打不一样吗？老师怎么可以扼杀你的创意呢？你可以懂吗？就是我们这种不懂的人，就是听到鼓，当然就是我知道，一路乱打下去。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像我以前分不清大鼓跟小鼓，就是嗯嗯，小鼓当大鼓，大鼓当小鼓，这种肚大大肚大大那样子。对，完全懂，然后也没有什么 high hat 什么那些概念。对，但我觉得很好玩，我就觉得很好玩，所以就知道说，嗯、哦，其实编曲这件事情真的很好玩。嗯嗯嗯。然后高中的时候，我们去参加一个救国团的活动。其实我不是很习惯参加团体活动、嗯，但是它叫做彩虹音乐营。嗯，它就是好像是第一个，搞不好是第一个流行音乐的营队。哦，这么酷。对，好像三天两夜。所以那个营队是做什么？在那个，他也是央分组。嗯嗯嗯。然后他们会有老师来上课、嗯，唱片公司的人来讲词的课。哦。对，词的曲课，然后唱片、哦、那个时候有谁？对，怎么做唱片啊？牛大可老师。嗯嗯嗯。怎么做唱片？然后录音师是怎么一回事？那时候我才高中哎、欸，我多兴奋啊！屌、哦嗯。然后白金录，我还带我们去参观白金录音室。那时候搞不好是那个什么小虎队很红的时候，太酷了吧！你还可以看到白金录音室里面的那个海报啊，就是想不到吧？怎么会？但是你刚刚说是怎么可以参加到这个营队？它就是一个暑期的救国团的活动，我从来都不会去参加，但是因为它是跟流行音乐有关，我就很好奇。嗯，然后里面还那当时我们就已经分组了。嗯，每一组在这个营队结束之后会创作一首歌。哇，天哪！然后表演。天啊，写歌营。对，然后我们那一组真的是用我的歌哎。哦。然后因为他，然后我那首歌好像是得到大家票选。最受欢迎歌曲奖，那你怎么没有放在这本书里？没有啦，那个真的是很小的。李爱璇不是，但是那是一个。好好奇哦，你有留下来吗？没有。那算是你第一首创作的歌吗？哎、欸，哼，我忘了，可能是。哎、欸，但不对啊，你小时候的时候如果有做那些。对，可能只是无聊弄，但是那个就还蛮有趣，是嗯。我写旋律，然后我们同个 team 里面有人写词、嗯，我们就真的演唱完。然后那时候我就拿到一张西洋双 CD 的专辑，就是我的奖品这样子。哦，谁的 CD？ 它是一个合集。哦，懂，对，就回去听那样子。那所以那个时候你有在想说，哎、欸，好像我有一天可以来做流行音乐。很想哦，真的、哦，我国小毕业就想哦，真的、哦，因为我国小毕业，但我现在做的事情其实没有这么的。什么？你国小毕业是想要先做什么？我国小毕业就写说我想要做，就是唱片的幕后制作。哦，对，如此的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小时候就是翻歌词本、啊、哦，然后看到很多什么什么，还蛮妙的，就是应该因为一般人可能看会想说，我想要当歌手，或者我想要当什么什么，但是你从一开始就想说，哦，我要去当幕后的，就很想。就是也没有想说要在台上表演这样子。对，我从来没有想要在台上表演。嗯，但我莫名其妙，就我大部分一直表演，对，你要一直被拍到在大荧幕上面，不是跟我们一起。好啦，但那怎么会从比如说参加这个营队，然后又慢慢踏入到你现在做的工作呢？我参加营队之后，就回到高中的学期去上课，之后有一天我就接到营队里面一个。朋友的电话，他就说：“哎、欸，你要不要那个假日跟我去？有一个地方有一个，有一个课程要开了。哦，然后是那时候日本有一个那种职业学校，来台湾办了有点像补习班的地方，叫 TCA。哦，我知道，我好像知道。然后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。然后他就说：‘哎、欸。’”我要去看，你要跟我去，我去。他就很兴奋，他们上课的地方里面就是录音室啊。
然后就在录音室里面，他们就盖了一个录音室、啊，盖了一个录音室，对啊，他们就盖了一个录音室，然后还有是要长期做的，还有练团室啊，现在都还在吗？没有，他好像才经营个三五年吧，果然。对，经营录音室是很难混下去的對。对，但是那时候就觉得很兴奋，但是他就是想要仿学，就是大学的课程，就是你要一整年都在那边上课，一整年，然后就是都是周末去那样子。没有，他就是像大学一样排课程。所以你就是大，就是高中毕业，然后去。我后来就跟我妈说：“哎、欸，我可不可以那个高中毕业就是考个有学校就好，因为我不是很认真，我要有兴趣，我才有驱动力。啊”我就说感觉出来，对，我就说就是可不可以台北有个学校念就好。嗯，然后我就已经跟家里讲好，就是我考上之后，嗯，我就直接办休学一年。嗯，我就去学电脑编曲。哦，是这样子。所以其实一直以来，你玩音乐这些的，你家人也都 OK。对，媽媽因为我没有说我没有说我不念大学啊。啊，懂懂懂懂懂。对，就是我技术性的逃避。我休学，但是我考上这样子啊。对对对，就是反正就是这样，对他们没有太强烈的，就是没有、啊。那就还好，没有什么家庭革命那种之类的。没有，因为因为什么我也不知道。那这样就蛮好的啊，所以那一年你就去上 TCA。对啊，就是把。我姐跟我多年来存的那种过年红包拿去缴学费，这样子很贵吗？那个时候算蛮贵的，可以想象，因为学音乐一定的啊。对，但是它就是很有趣，就是你念电脑编曲，除了你的课之外，你还可以去旁听别人的课。哦，对对，那一年其实我后来觉得学的对我来说没有那么的多哦，但是它。也是一个开启的，因为学生进去大家会的程度不一样，你很难，嗯哼，针对你想要的东西学更多更多。懂，那个时候你有想说你要往哪一方面去专精吗？还是就只是看看那时候就是对电脑编曲很有兴趣，而且我知道我之后要回到大学念书，所以他们其实结束之后都有业界实习，所以我就没有。哦，懂。但是那时候他们有乐团的合奏课，可是我那时候没有弹键盘，然后他们就吉他手也没有玩过团吗？没有，他们就说，他说：“哎、欸，拜托你来上一下课好不好？缺键盘手。”我不会。然后他们就说：“来啦！”然后我一样、啊、就是在台上，听到什么就乱弹。然后老师说：“你可以不要一直每个小节都弹不一样吗？”一路上不停的被制止，你可以不要这么的快乐的自由的。但表示你就是很多的创意跟发想啊，这样其实蛮好的。我其实我应该是这样，可是我后来都很收敛。你不断的被扼杀，被我们的教育体系一直扼杀。你本来可能是会是一个非常奔放的艺术家的，没有，你现在还是啊，没有，是旋律的魔法师，并没有。反正我。那然后呢？所以你就去玩这个，我就去算玩团吗？还是就是我就是。参与他们的合奏课，所以等于我还没有玩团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玩团的观念就算还蛮，就是那个会他这个课程有教，对，就是不同的你想想看，我都还没有玩过团，我就看老师在说鼓手应该要怎么样，贝斯怎么样，吉他，然后我们拿一首歌，然后下次大家来合奏，然后每个人上去不同的组合，对，可是其实这不是我要做的事情，就只是我是去玩。懂。那当然就是之后就有人玩团干嘛，然后就叫你去嘛，然后你就啊没事去啊。然后那个大学要念大学之前，那时候还是民歌西餐厅比较盛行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想说，哎、欸，我以后可能可以去民歌西餐厅打工，还在那边幻想旁边伴奏嘛那样子。对啊，随便，然后就觉得、啊、好像蛮不错，就都还没有到那个。地步就直接跳到 pub 的世界哦，是哦，是谁找你去？没有 pub 那个时候就很多团，就是你可能有玩这个团，有玩那个团，所以、哦、所以团就会去 pub 表演那样子，那就已经是我的打工了。哇，就是我人生唯一的打工，直接进入业界，直接你也不用在业界实习了，直接进入业界。也不是哎、欸，我也不知道。那你那个时候同学也有很多人，就是后来也是做这个工作吗？你记得其实不是。没什么，所以但我有找一个黄冠豪，黄冠豪是以前 TCA 的朋友，就是请他帮我写序，他算是，对，算是，哦，就是那个张震岳、热狗他们那边的，懂，对，
对，所以以前呢，我这是我大学同学，我以前念书的时候都是。常常迟到吗？是以为点头如捣蒜，没有，其实应该也还好，只是因为我住得远。嗯，然后下课之后我就直接去 pub 表演了。哦，所以就等于是好了，半工半读 的意思吗？对，你大学念的是什么？嗯，干嘛？干嘛？不能这样子啊！不能啊，我们好像不能讲太读什么科系啦，大众传播。哦，大传。那就还是跟这个行业有很多想说是这样啦，但是其实，那时候要约房，我就是很害怕。其实我也是有社交恐惧的人，每次要约房我就很紧张。哦，就是不，如果我是不认识的那种的，对。有，你今天感觉很放松啊，因为我们认识啊，那你有来过这间录音室吗？有啊，就敬业吗？以前也有来。敬业应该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那个是文哥的年代。但是我以前听说有一个录音班的同学，他其实就在敬业上班。后来我问文哥，他说就是他们有同事一段时间、哦哦，世界很小，世界很小。对，所以就是我误打误撞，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莫名的就玩头玩玩，然后就有人拉着拉着就去做演唱会。你第一个做的演唱会是谁的？我上次讲说怎么了？正式的，嗯，我讲出来要巫启贤高雄风机演唱会，哦、很厉害、啊我每次讲出来我都觉得很好笑，因为人家会吓到说，等一下你到底是哪一年出生的？也还好吧。那个时候去怎么样？你说那时候是周杰伦发第一张片，他还是那个演唱会的嘉宾。2000年，哦，阿尔法对时期，对，所以那个是、算是老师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可以第一次，我觉得那叫做第一次的正式的演唱会经验、在那之前，你就想说，很想做做看演唱会嘛，就 session 啊，做乐手这样。没有想，其实全部都是没有想，误打误撞、就是有人找就去、就。怎么就变正直了？那你一开始去的时候有很紧张吗？你有想说，演唱会我可以吗？没有，那时候有老师说，他觉得我就是拱大，对，就是他说我好像是唯一不紧张，就是可能啊，其实我好像从小表演就不紧张哦，好好哦。那反而是就是访问很紧张那样，就是要讲话很紧张啊。懂懂懂，但做擅长的事情就还好那样子。对，我好像表演，我好像表演不会紧张。练团啊，上台这种都还好。哎、欸，对，太适合做这个工作了。但不要让我，如果有人，我觉得有人在看我对上眼，我就会很紧张。我就不行。那不就是演唱会吗？没有啊，可是没有，我可能就是选老师。黑漫画的，我但是你坐的位置都很有安全感啊，就是琴包围着你，然后前面再放谱，跟他就是有一道墙。好啦，像我们这种就是直接肉身，可是你是，可是你就是那种考试考很好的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有时候彩排，你说实战型吗？你不是有时候彩排，比如说总彩，你可能稍微紧张，可是你演出绝对都是成绩最好的那一次，就豁出去啊。你确定吗？可是啊，很没有很多人都是，看文哥，很多你是啊，很多人都是那个什么总彩可能很好，正式来的时候就觉得很紧张。可是你是总彩的时候，你可能就就是好像可能是第一次演唱会的时候，觉得你是有点 TICC 吗？有点紧，我都不记得了，我真的不记得，我只记得正式演出，我不记得总彩了。觉得很不错，可是就觉得总彩的时候，觉得你有一点点。担心，表演这件事情是听得到担心的心情，可以听得到担心，所以像乐手也都可以听得出来说，这歌手今天有点紧张，或者是状态怎么样的？对，可是不是他唱的不好或怎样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你就可以听得出他现在是担心的，还是？但是有时候那个状况是听，等一下听起来是好的，可是你知道他在担心，懂，对，可是你那时候就是，正式来那天我们就说，天啊！
他明明就好不得了，这个考试考100分，夸张，就是他就是广大、啊，就是可是我觉得很难呐、啊。我记得表演完见两就是白眼侠，然后呢，他说就是他一直听我讲话都一直在翻白眼。我印象很深刻是上台前他有跟我说，还是表演前他就说，因为这个场地很大，因为第一次在。TICC 就是台北国际会议中心，3000人。然后之前我都是跑小的嘛，就是什么 Live House 啊这种。他说这场地特别大，所以要你一定要特别的把能量打出去什么的。我好像就只记得他讲的这一个。我觉得你是好学生，就是你会接收到，就是。很重点的，但是我一直讲错话。他说事后因为有出 live CD 嘛，他说他剪那些话的时候，他在录音室一直翻白眼，就是不行，这个要剪掉，那个要剪掉。可是那是你的第一次正式的大演唱会，如果你太会讲话，也还蛮吓人的，失去那个青涩感，好像有点太油。对，也是。但反正对你的印象就是，哦，这个是很会考试的人。有这么夸张？那后来呢？后来现在就是整个非常的油嘴滑舌，在台上就跟大家打屁，这样怡然自得，很会讲话，不只是旋律的魔法师，还是文字的魔法师。没有，刚开始我很担心，好不好？因为我对他而言，我根本就是个文盲。你说对玉蔚来讲，对，而且其实我不大会看书，欸、你们就是不爱看书的那样，你们都没有这种困扰。我看文字，我会一直停留在同一个地方。我也会啊，我以前念书的时候也会啊，就一个小时过去，哎、欸，我怎么还停在这一页？真的吗？也是会有这种时刻。可是我如果真的要把，我真的要学从文字上学到东西，我要念出来。哦，那就是每个人不一样，因为我知道有些人是视觉，有些人是听觉的。对，所以我就是对于文字我会比较担心。对，但是我写的肯定文字有障碍的人就看得懂，因为必定是非常的浅显易懂那样子的。对啊，那你那个时候写完除了给玉蔚看，你有给谁看吗？比如说给你妈妈，或是给你姐啊这些的，就让大家、欸。就是因为你一定还需要一些别的一般人的，就是 feedback 这种的吗？对，就是大概给一些小段落或怎么样让人家看。懂。对，懂。但我也跟他说，我觉得我的读者群就不是我的朋友们，就是大家都已经。很理解这件事情是怎么的。是啊，你总不能拿个小羊拿给他风扇说，哎、欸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哦、我觉得很好，我都看得懂啊，那不对。对啊，你有，所以我才说，哎、欸，那你有刻意去找一些就是一般大众来看，除了玉蔚以外，没有，没有太多哎、欸，你有吗？觉得太没有安全感？你有给别人看吗？有，他不敢讲话，可以讲话了，可以讲话，不是，他一定是觉得我用写的就好了，不要发出声音。哦，懂。对 ，OK 啊。那你觉得整本写最大的挑战就是在写文字的这个部分？对，但是我很快就把我觉得需要讲的讲一讲，而且我觉得写到一个地步，我就觉得不要再继续探索下去，因为再探索下去、会有点深。对，那你会想要出深的吗？因为你如果出 advanced 进阶的，我买一整套，立刻包下来。我想那时候。我就不确定我讲的是不是对的了没差、啊、这种东西又没有规则。我看看，对，我觉得这个，对，我觉得音乐就是它没有，我觉得它好玩的地方就是、以前的人可能会去跟你说你这个音达到了、过几年、就是要那个音才刺激啊。懂，就是以前就会说你怎么会用这个东西，它不行、不合理，不合那个乐理这种。对，那我觉得我们当然是都有上一点课，学一点东西。可是之后我要不要用那个东西，就是它也许课本上说对或错，可是我已经知道啦。可是我就是想用错的。懂，小二度这种，就是要让你感觉不舒服那样子。对，所以你也不知道说你要教人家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，除非想清楚啦，就是绝对不会是教科书那一种。懂。因为感觉在进阶，就是写这本，你感觉一定有点小焦虑了。如果写进阶的，我感觉你会更在那这种。但是明明他就是写的，那应该写的蛮好嘛。对啊，玉蔚也是点头如捣蒜。对啊，
你觉得回头看，就是在写的过，就这个整个，在比如说编排啊，在写的过程当中，你有没有现在回头看，觉得啊，如果一开始知道什么，或是有什么，就是有没有那种早知道，然后就可能会比较轻松，或是怎么样的事情？还好，因为我觉得我这本书，它真的就是把一些基本的告诉大家，但是我会担心会不会不够多、嗯，你觉得呢？其实我觉得是还好吧。对啊，因为如果你说要给一般大众比较浅显易懂，而且我觉得这看很像，有一点点像童书。其实一开始原本是想要以这个方向。哦，真的、哦，真的就是确实啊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很可爱的这种插图、插画，而且连那个五线谱其实也都是特地用画，不是？因为他特别去请了一个插画家叫 Bianco， 对不对？哦 ，Bianco 菜这个吗？对。很可爱，画得非常好，很喜欢。我也觉得超可爱，而且我很喜欢他画那个，那个音符，哎、欸，是哪一个？还是你说五线谱上面的音符吗？这个。哦、oh, ，就是在大家没有办法看到，就是那页他有画那种，这个应该是几四分八分音符，八分音符，两颗八分音符，两颗，我好紧张哦，变成我在考乐理。两颗八分音符，然后就是这个音符有戴耳机啊，然后还有吹口哨这种。对，我觉得这就把它拟人化那样子，我觉得超可爱的，很可爱，很棒。而且我觉得他把 QR code 弄得很好看，因为他应该也蛮担心的。嗯，书上如果充满了 QR code， 我觉得对美术设计来说，应该觉得是一件很痛苦的事。对，我知道 QR code 是所有设计的痛，他们都觉得很丑。因为我有这张专辑的封面就是 QR code， 他们已经觉得受不了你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对，然后我觉得他这个鼓的，我觉得他也很厉害的是，你看，我想要介绍鼓，可是一整组鼓有各种声音。嗯，哦，然后就把各个小鼓啊什么的，对，他就把弄成 QR code， 他就这样子放在这边就可以听。嗯、我觉得这个安排，我觉得蛮聪明的。嗯，对。而且很可爱，刚刚还有一只猴子打鼓的那个。对，到底谁是猴子？在暗示所有的鼓手吗？没有啦，开玩笑啦，他是很可爱的。然后这个是，就是最后，就是我前面跟大家介绍完之后，我就会跟你说，一首歌可能你拿到 demo 长这样。然后一开始会怎么构思啊？我觉得这首歌可能可以用吉他去构思，我就会有一个用吉他，做完整首歌的。这个就是小杨进来说，哎、欸，他觉得可以怎么样的？对，原本是我用 MIDI 做的，然后因为前一阵子我说，哎、欸，你帮我看一下吉他的篇章，就是有没有你不同意的事情？对，因为我很害怕，我很怕我写错。懂。然后他第一个反应是说，电吉他在哪里？然后吓到我。我就说，后面有提一下说，可是我觉得电吉他在流行音乐当中很重要，很重要，这是实话。我说我知道，可是我不知道我要写到多少，紧张。那反正以我的身份，一个 keyboard 手，不好意思提太多电吉他的部分。也不是，因为我不知道到底要介绍到多深。因为确实啊，很容易就是很多的资讯就啪一股脑。对，然后反正他就很好笑，他就翻一翻，他就检查完之后，他就说：“哎、欸，这 QR code 可以听吉他是？”他说：“哦，所以你有找人弹吉他吗？”然后我就很尴尬说：“我就是自己弹。”他说：“怎么可以？”他就说：“当然是要，我可以想象小杨，当然是要真的吉他，怎么可以？对啊，这一定要弹吉他。”那我说：“那可是这样，我就拜托别人。”他就说：“拜托啊。”然后他就帮你贡献了，对，谢谢小杨。而且他，我看他有写序吗？对，下海写序。他跟阿峰都有吗？就是阿峰没有，阿峰平常连讲话都很难听得到他说话了。好想看他写的序，可能只有一个字。对，可是我以为小杨会拒绝我。哦，你说写序吗？对，因为我想说他可以用一个吉他手编曲的角度，来写他对编曲的，对，就是想法，对对对，所以，但我以为他会拒绝我，就没想到一口答应，我也蛮小杨很那个啊，小杨的没有，因为我会想说我们是玩音乐的，对文字可能就会没那么大的把握啊、懂，对，但小杨感觉是蛮多想法的，不管在创作或是在音乐上面，其实对，应该蛮多可以分享，所以他的序是最后一个给我的。也是，
好啦，合理啦，编曲大家也都是拖到最后一刻。对对对对对，觉得很有意思，可是他真的很感谢他们。懂，对懂，所以这个就是我就让大家听一听，加入了鼓之后，嗯，就是乐器一个一个加上去，嗯，你会听到一首歌慢慢成型。嗯，然后最后还有再加上哦，就是这个吗？对，再等一下这个，然后就是会加上那个主旋律，就是唱歌的。对对对对，嗯，所以我想应该就是很容易了解。嗯，对，真的很棒哎，真的感觉可以放在各大国中音乐班，甚至小学，是不是？赶快去推，啊，推荐。对啊，对对对啊，这个真的蛮寓教于乐的，就是。所以这是一个初阶教育啦。嗯，蛮好，很赞。好，你觉得你小时候如果有这本书，你会不会把它翻烂？我觉得你会，我会。你应该就是哎，太好奇了这样子。我希望它是一个好玩，会让你觉得好玩的事情。嗯，是啊，到现在你也都还应该还是觉得这个工作很好玩吧？嗯，一定会有热情。好玩，但就是习惯的步伐，就是久了就会觉得就会怀疑。嗯哼，就是要找一些不一样的事情来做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持续很长一段时间，都在一样的步调上做事。嗯，以前的话是随时都觉得这个很好玩，那个很好玩，然后做这个工作不会腻，是因为我一下做这个，一下做那个，然后各种不一样的事情来。可是当你刚好到了一个阶段，比如说你们每个人都在跑巡回的时候，你就是固定这几个，懂，你只要熟了，就是，你就是熟了，因为爱弹一万次那样子。对对对对对，我觉得很棒啊！我们也安逸习惯了，没有？可是没有啊！我的个性其实我是越安逸越恐慌那一种人，就是居安思危的那种。就我会觉得，以前好像都随时都有各种刺激，现在生活过得很好，被这些事情塞满，可是你就没有探索其他的事情的空间。那你有主动去试试看，去改变去做？那因为疫情之后。顺势，我觉得也可能是刚好时间也到了，我们也老了，怎么说？那你就时间就变多了，然后当然你还是要担心生计，可是你会想要暂时，如果都不管这些的话，去看看之前你没有时间学的东西。哦，所以像疫情的时候，除了写书之外，你还做一些什么别的事情？就是上网看学一些新的软体啊，然后大家都怎么玩，就是用新的方式去玩那些东西。就是你觉得你疫情学到最好玩的一件新的东西是什么？我想要知道最好玩的东西分享给我。我觉得你可能都懂啊，什么不用，我应该这样讲，就是我觉得我原本小时候最想做的事情，其实我根本没有在，就是我已经变成，你有做到啊？没有，可是我大部分时间都在做 life。哦，确实啊，确实是，就是你想要比较多一些时间是做那个，就是编曲啊、创作这些的东西嘛。对，但是我没有觉得那个不好，只是说。只是说，那你现在停下，你可不可以回去看看你以前漏掉的那些东西？你是不是还觉得很好玩？而且你可能之前你都没有花太多时间在这边，就是偶尔弄一弄。但是想要更深入的了解，懂？只是想把那些东西找回来之外，再看看现在大家新的方式还有什么更好玩的，就是可以再让你觉得更刺激。懂。所以疫情的时候，主要就是去学习新知，学习新知就上网一直看，然后，对，除了还有就是除了音乐之外，就什么东西都乱玩呐、啊。还要玩什么？因为想知道，因为像我们就是音乐是我们的兴趣嘛，然后有一天它突然就变成工作了，就很开心。然后但是音乐变成工作之后，偶尔也会觉得说乱煮东西你也会啊。哦，对了，好的，也是。我觉得做音乐都喜欢做菜，因为都在家工作，经常。然后就是我竟然种菜种成功，我种地瓜种那么大一点。什么？你居然还有种菜？我还有种菜的魔法师。下一本书，
欸，你可以跟我爸妈交流，欸，他们现在也是種菜種豬。你不要这样子，没有，我就种出节瓜。对，反正但是我觉得我就是爱玩的人，所以我觉得我就是种菜。比如说我种了几个月的，我觉得我已经赚到这个经验值，我就开始去找别的事情，就开始想要玩这个玩那个，所以。你问我干嘛？我也不知道。就是这边玩一点，那边玩一点，这种的。嗯，是不是？嗯，太没有定性。不会啊，其实就是因为有时候我自己也会这样子，觉得心态上面会想要飘去别的地方。对，音乐久了，你真的还是需要休息一下。但是背后有个声音就一直说，你应该像生产线一样，是對是不是每天每天写，每天每天写。但是有时候就是不在状态里面，然后觉得我又浪费掉一天了，我好废。对耶，就会这种感觉。原来所有的音乐人都是这样。我有跟他说啊，我就说，就是疫情之后，就是我发现有一件事情对我蛮困扰，因为我以前是一个很有效率的人。嗯哼。我是超有效率，就是事情来，其实我可以同时处理好多事情，然后很快的解决。但是因为现在不需要效率，就现在没有一个 deadline， 不需要效率，然后突然觉得，就是其实你可以有更多的时间，花费在一件事情上琢磨，但你会开始有一点焦虑。你就 我懂，我该花这么多时间在这吗？就是劳碌命啊，你就是要事情很多的时候，然后突然间，现在好闲，怎么办？不是，可是那一件事情你花很多时间，没什么不好啊。是啊，是啊，其实应该要把心态转回成這樣子。然后 OK， 那就是弄完了也东西你也喜欢啊，可是你就会觉得说，可是我这样应该吗？因为我没有在一个很有效率的状况下，把它做好，所以。产生更多的焦虑，那现在有比较好吗？还是你就会有就是在调在调整啊？啊，懂懂，所以你也会？我会啊，我会啊，就会觉得说我好废这样子，就是觉得很罪恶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可是明明就已经做很多事情，对，然后就会想要找事情做，比如说去年我很忙嘛，就是演唱会，然后新专辑这些宣传的，然后就突然间好像就是中间有小小的一个比较空闲的时间。然后就是突然停下来，然后就，然后演唱会的前置还没开始嘛，然后天天觉得，好像没什么事做，我就跟小猫说，就是，那你可不可以先把演唱会那些歌，什么先列出来一下，我可以开始练啊。老板，你不休息一下吗？那种，但对，就好像该做点什么事情，每天起来没事做也是有这种，劳碌命。劳碌命。但你从以前就会这样吗？就是从小。不管是念书或是怎么样的，我就做事情。我觉得跟我工作的人都很难以想象。我国小的时候，其实我小时候老师们都很喜欢我，但是其实我是很调皮的小孩。然后以及，我记得国小老师的评语写什么"虎头蛇尾"对啊，不就是像你刚刚讲的吗？尝试很多新的东西这种的。然后后面就不去完成，就去试新的东西。没有啦，我有种出来玩呐，我只是经验种菜种完，我只是经验值达到了。你说种完结瓜我就 OK 了。对，我就觉得我你就没有再想要种别的东西了吗？有啦，我有种各种，真的，我不只种结瓜，都是蔬菜吗？还是水果也有？蔬菜香料的那个都有。哦，你说像什么九层塔、啊、葱啊这种？对对对对。所以种在哪？就种在阳台。对，阳台可以种出节瓜，它不用顶楼哦，你们顶楼有类似花圃那种的吗？对，懂。节瓜是它是，我真的是，我等下给你看照片，真是城市乡巴佬，它是长在土，我也不知道、啊、它长在土里面还是它是挂在，它很可怕，我跟你讲，它一个月就可以长大哦。一个月你就可以吃了，而且很好种的意思吗？还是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种的，而且你还可以吃它的花，拿去炸。节瓜的花可以吃。你去上网查，就会看到法很多那种法国料理、法式料理，他们会把那个花拿去里面包 cheese， 然后拿去炸。嗯，老法真的是很有创意。对他大概觉得很浪费吧，那些花。那你那时候想要种节瓜，是因为自己喜欢吃吗？他就没就是乱看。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很分心。我就是我常常要 Google 一个东西，然后我就会突然觉得这个东西很好玩，然后我就是又分支，我就开始又 Google 那个，然后我最后很累，我就觉得我到底在 Google 什么？就是我就会 Google 这玩意就觉得这很好玩，然后我就
你都有看到我桌面是一堆视窗，我知道分就是大概有10000个分页那样子。啊，我也是啦，大家都是嘛。对，就是很不专心，所以你说结瓜，我真的就是可能哪一天不知道在找什么，后来就觉得，这很。但是你这样一直说你很分心或是干嘛，但你在弹琴这件事情跟音乐上面的造诣，你还是很专心啊。我后来发现我是可以专心的啦。嗯，就是如果你是有兴趣的話，我有兴趣的话，就会一直做，一直做。我会。对，所以我才会说我很需要有趣的事情去驱动我。嗯哼，那所以像弹琴这样，比如说你碰到疲乏的话，你会怎么样？找新的歌来弹吗？可是我觉得弹琴这件事情很有意思哎、就是，就永远不会觉得无聊。不是，我从来没有觉得弹琴有趣，吓到啊！那所以你觉得弹琴对你来讲是一个什么的存在呢？不是可是一个自然的存在。但是我很讶异的是。就是我没有特别向往弹琴，可是我弹琴的时候，它可以解决我很多心情哦，就是抒发掉那样子。这是很奇怪的事情，我对，就是我从小就不练琴，然后你也不觉得它是一件有趣的事。我知道了，它就像呼吸一样，对，就是它对我来说是很自然的。然后只是说我刚刚好就是误打误撞做这些工作，可是我后来发现，其实有乐团魂。你说玩团的那个，就是对，可是你平常你不会觉得，可是当你进入那个状态的时候，你知道你有。你说就是比如说在台上表演的时候，突然很进去那个音乐。对，也不一定表演，有时候你跟人家练团，你就会觉得说，天啊，你在弹的时候，你可以把你的情绪或者是怎么跟大家融在一起，然后怎么做出来那个东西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很感动。我好像懂你意思。而且其实歌手在唱歌，其实也感觉出来，就是自己的团员这些，如果大家都非常投入的时候，其实很明显。对，就是到那个状态。可是很奇怪啊，我就是你要问我对弹琴没有热情，可是你叫我去做的时候，我又觉得很享受，很享受，而且就是简单来说，不能有人逼你去做这件事情。对，但你也从来不会想说，因为你像你这样讲，你说会觉得很焦虑，这种你从来不会想说哦，我因为做音乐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一个怎么讲，不是很稳定的工作，但你不会说哦，为了生计然后就很有压力这种之类的，也不会。没有，是因为我觉得运气很好，就是做表演的工作一路以来，就是过去工作都有，所以你还没有烦恼到这边。懂。现在该烦恼了，是我们都很烦恼，已经烦恼太久了，真的是，但没办法。现在该烦恼啊，可是我觉得，就是他已经让我过去这段时间解决我很多经济上的问题，我已经很感谢了，而且还可以在里面这么的开心。是啊。还有时间可以种菜，真的是很赞。而且但是你讲说对弹琴也没有什么热情或什么的，我很想说下一个问题我好难接下去。我很想说，比如说有些人就对这件事情很有兴趣，他就是很想要哦，可能我很向往艾璇老师这样子，我想要当演唱会的乐手，或者是我也想要当编曲这种的。我本来想說，你可以给他们一点什么建议吗？或是你觉得做这个工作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我不知道我讲的够不够明白。我觉得我在弹琴的状态我很喜欢，可是我并不是说看到别人在做这件事情，然后你就而有向往，懂。然后我只是我觉得我很好命的，就是就被带进了这个世界，然后我才知道说哦，我在这个里面其实是怎么讲？我可以发挥我自己，我也觉得很快乐，然后我也可以做得很好。那但是我会认真哦。如果你我知道，就是你不是你超级认真，你如果给我这个东西，我会花很多心思去感觉这整个东西，我绝对会在我觉得我可以呈现得很好。但是结束了这件事情之后，你问我我好想像那个谁谁谁，可以怎样很厉害什么的。好像也没有，没有。我觉得我喜欢的是感受性啊，懂。然后技术足以支撑，然后我不会想要去追求那个。所以，如果像有人很向往要做这件事情的话，你可能就会跟他说，我觉得很向往更棒啊，你就很大的热情
去追求。你要我给的是哪一个部分的建议？是说把这件事情做好，还是因为啊都可以啊？你觉得那样啊？就是主动去找你想要的资讯哦，主动一些，懂？就是即使我以前对。你看，我还是我也是你很主动去参加，就是什么 TCA 啊这些的，对对对对，都很想要去学。对，我觉得好玩，我去学，这个是我的主动嘛。对。那即使我进入了那样的系统，我都觉得给的东西不够，还不够。对，对啊，我就觉得就不是你想象要的那些东西。后来我觉得我真正可以成长的部分。耳朵很重要，你也知道啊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的耳朵到现在还是不太好。没有啊，你耳朵很好、啊。我听不出，我不行，我真的是。没有。半路出家都。我印象中我都驻航十年了，耳朵还不有一点点长进。没有啊，文哥每次都会特别说你耳朵超好的。他说你吧。他说你吧，我记得他讲你耶。真的还假的？对啊。我居然在背后说我好话。对。真的是。对。对啊，因为为什么？等一下，我想知道他说哪一种好？没有啊，应该是很灵敏吧？是吗？不好吗？你不太笼统了，太笼统是什么？是听 earmo 的时候听得到一些什么东西吗？还是就是他说你对频率是很敏感？有吗？哦，好了好了，是听得真的吗？但我听不出来什么，就是以前进录音室要说哦，这边2K 3K 要多一点，然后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大概哪边。哦、oh, ，对啊，我没有，我不是那么厉害了。我们也没有到那样，我觉得那样好辛苦哦。哦，也是。我就是会是对我而言，就会觉得哇，音乐的乐趣可能要被剥夺掉一些。我啊，对，确实是因为它就变得很技术性那样子之类的。对。不会啊，但我上台的时候还是会想办法考100分，就是不会去想到那么多。上台啊就是对超好的笑那样子，没有耳朵很好啊，就是你怎么听得到里面的和弦用了什么乐器，嗯，然后你如何没有拿到谱，然后可以弹得跟里面一模一样，嗯，这我做不到，我只会用我的方式去弹 ，OK， 懂。但是你给大家建议就是说啊，你可以去训练耳朵啊，嗯，就是听，就是这就是旋律的魔法师这本书该出现的时候啦。对，因为你最后的学习都是靠耳朵去听别人你喜欢的东西，靠你耳朵去找出来。嗯嗯嗯，就流行歌里面，可能透过这本书可以知道说啊，大概歌曲里面哦，原来有分这些东西，然后它等于是一个。有点像简单的简易的向导，那你在听歌的时候就可以更注意到说哦，原来这个是鼓的声音，你可能从来没想过啊，你知道之后你就开始可以自己去打开，懂？我现在要听这个声音，其他声音都听不到，懂？其实就蛮像一开始我觉得我进录音室，然后文哥带着我的那种感觉，文哥就是《旋律的魔法师》这本书这样子，他说哦，所以这边有一个什么吉他，有个什么。小时候就说哈什么不是就音不就卡拉吗？然后就是哦，才慢慢就有人带你听。对对对对，而且进录音室的好处是可以听到分轨嘛。对，尤其是自己的歌，我就知道说哦，我很熟悉旋律什么哦，原来分轨各个部位大概长的是什么样子。嗯，但一般人没有这种，虽然科技很进步，就是各种软体大家可以用。对对啊，但是其实我觉得透过这本书也是都可以听到，因为你。可爱的 QR code 可以扫来听。嗯，是。Yeah， 有感觉到今天要做节目的结尾了吗？有很开心。我也有，我也是有这种感觉。节目的结尾有一个最难最难的问题，我都不会放过任何人。就是音乐人来，我都会说好，就是我会问一个叫做荒岛问题，就是如果今天你在一个荒岛上面，然后你这辈子只能听一张 CD 以及。一本带一本书，然后跟用一个 plugin， 就这辈子都只能各用这三样物品，这辈子只能用一个。比如说，你会想要哦，这辈子只能看哪一本书，你要带什么书？这辈子我只能再听一张专辑了，或是谁的 CD 这样子，一辈子你带什么？然后 plugin 你要带什么？只能带一个。哇塞，这是什么问题？是不是你以为有那么容易做结尾吗？那大家都很认真回答吗？啊，大家很认真回答。我想一下，哦，之前米奇来的时候，大概想了半个小时吧。
我第一次要回去这样把它空的通通剪掉，他说这太难了，太难了。但我觉得几个方向可以想，比如说你真的很喜欢的一本书、杂志或者什么，然后真的对你影响很深，你或者是你很喜欢的专辑，从这个方向去想。好难哦，第一个我不看书。没有看，那你就带学妹的魔法师啦，我替你决定。对，带学妹的魔法师，没有错，带这本书，可以看看可爱的图片，看看文字，想想自己的朋友们在荒岛上，想说，小羊啊，冠豪，啊 ，Peggy， 哇，我觉得如果，我觉得讲到你要带什么专辑，我觉得我们都是很，就是做音乐的人，专辑超难。就是贪心，没错。你想有人带过精选集？真的吗？真的。上次谁来说他要带 Led Zeppelin 啊？动力火车来，动力火车说他们要带 Led， 那个志玲哥说我要带那个齐柏林飞船的精选集一整套。哇，一整套！对对对，好厉害哦、喔！对啊，那我可能会话说我已经很久没有。回去听小时候好好、我会很想要听那个当初会让我觉得这个向往这个世界的录音带，对，是什么？我觉得当时让我觉得，其实我一开始听很多小林姐的歌哦，她的专辑我小时候几乎每张都买、哦、很有音乐性哎、欸、天哪，那时候大概四五年级吧，就是你只要从第一首歌结尾、我就已经知道下一首歌的前奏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就是都挺懒的，就是一直听，一直听，一直听那样子。然后，所以那个时候就是翻他的那些歌词本那样子。对啊，饶旭老师啊。懂。哎、欸，那你后来见到他们本人的时候，就题外话。有啊，有一起工作啊。那你有觉得哇？我觉得很有。这不是歌词本上面的人吗？对。哎、欸，可是我觉得我是那种。就是看到小时候偶像啊，嗯哼，你也不紧张，对，你也不紧张，我果然是做这行的，就是我都没有不，可是我觉得我明明很喜欢他们，可是我就不是那种热情的歌迷，那样很兴奋。我今天看到就是，或者是我就是觉得，就是那样子，露出开心的微笑。我也是跟小林姐工有。就是那个录影录一阵子之后，有一次在电梯里才说，哦，其实我小时候都听你的歌。然后那时候还有庾澄庆在，可是那时候我记得我听到那个谁的歌，让我觉得哇，眼睛为之一亮。黄大炜哦，我觉得就大炜哥的他的专辑就会让我觉得是我很喜欢的那种洋，那种我知道西洋味比较重，对，嗯哼，那我会觉得。你会觉得你在那样子的音乐里面很自在，懂。所以我应该会带他的大炜哥的，对，大炜的专辑，哪一张专辑呢？还是就是精选集？精选集啊，好可以选吗？好，贪心可以给你，可以。那你如果只能带一个 plugin 呢 ？plugin 这辈子只能用一个 plugin。plugin 你带什么？我在什么答案？还问你？我有点忘记，但是我可以跟你说，有人给过什么答案？有人给过什么 Omnisphere 啊，或是什么这种，就是里面很多音色的这种，或者说作弊，但我让他过。建奇老师说过我要带 Contact， 我说不行，那个不太酸。他带那个，然后里面都没有音色、啊。他带那个我干嘛？你实在太狠毒了。对啊，他带那个里面都没有音色，你起码 Epton Life 里面有是啊那件音色、啊，没错没错。那我带他好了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可以探索。懂，就是还有太多东西可以探索，然后可以乱弄。哎呦，聪明，把我心里默默的答案给讲出来了。Epton Life， 对对，好用，好呀，感谢艾璇老师，谢谢你，魔法师已经各大书局。跟网络书店也都有，也有电子书，不管对音乐有兴趣，或者是很想要了解、喜欢听流行音乐的人，我觉得都很值得买来一看，觉得对音乐有更多理解啦，尤其是我的歌迷朋友们，因为其实大家很喜欢听歌、听音乐的时候，如果你有对这些编曲的这些细节或者是功法更有一些了解的时候。
尤其像创作歌手他在讲解他的音乐的时候，你会更理解，然后更进入他的世界，我们就有更多共同的语言。对，没错，所以书买起来，买起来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可以跟我录一个那个开场吗？好，怎么开场？你我开场，突然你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我开。我被太老实了，不会，我超怕，你前面还要再加这个，我超怕，不用啦，超怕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就是很容易讲老实话的人，所以我超害怕。那就讲啊。